蟹黄爬翅，鱼翅是八珍之一。经人故路的铜桥乙招路，再有清汤鱼翅、黄焖鱼翅等多款菜肴，其中最为著名的当属蟹黄爬翅。制作这道菜所用的主料是水发鱼翅500克，配料有带膘猪肉500克、净鸡块500克、蟹黄250克。熟猪油100克、绍酒200克、鸡清汤350克。调料有精盐6克、湿淀粉10克、胡椒粉2克、白糖2克。葱40克、姜35克。小油菜心儿适量，还需要葱姜末各5克、姜丝3克、香菜叶25克。我们现在来开始做这道菜，将五花肉切成大厚片儿。将鱼翅放入汤盆内，然后倒入鸡汤，取锅上火，注入水烧开，将改好刀的鸡块肉片下锅，汆水煮透，去掉浮沫，然后把汆好的鸡块和肉片捞出，倒入鱼翅盆内，在盆内加入葱姜料酒，然后上蒸锅蒸制2个小时。取锅上火注油，然后放入葱段姜片煸香，再加入料酒、鸡汤，再放入精盐，将葱和姜捞出来，再把蒸好的鱼翅下入锅中烧透，
另取一只锅上火，放入猪油，然后加入葱姜，再加入蟹黄、料酒、精盐、白糖煸炒，再烹入鸡汤，将烧好的鱼翅下入汤内，用小火煨制，待汁儿浓后用湿淀粉勾芡，再淋入明油，翻锅入盘儿，然后再将炒好的油菜心围边儿，撒上姜丝、香菜、胡椒粉即可。做这道菜要注意，鱼翅焦至浓后要严格掌握火候，以免粘底起焦。蟹黄要炒透，以达到去腥的效果。炒制的时候动作要轻盈，保持蟹黄形态。这道菜的特点是鱼翅软糯，蟹香味浓。